辅仁大学织品服装学系同学设计的作品走秀为松山文创学园季揭开序幕。这场全国最具规模且专业的毕业展览活动已经迈入第13届，今年共有52个系所超过3000位学生展出600组作品。松山文创园区方面希望借此拉近产业界与校园间的距离，发掘更多原创人才，也协助学生圆梦。这个学园季其实有非常指标性的，第一个是它是全台湾最具规模而且最专业的一个毕业展览的盛会，那同时呢，松研也提供了同学们展现你们的创意的一个舞台。那我觉得更重要的是我们结合产业，希望就是学校跟产业之间互相的观摩，那也可以成为一个招揽人才的一个专业平台。所以从今天开始一直到6月11号，为期大概6周左右的时间，我们周周都有不同的主题轮番上阵。那第一周登场是我们的艺术跟时尚设计的这一个领域，那当然未来每一周都有不同的主题发生。那我想对于民众来讲，可以近距离的欣赏到现场所有历史世代、新世代的创作能量。那我想特别也要感谢松研团队，因为其实松山文创园区特别大巨蛋整个打开之后，每年这整个文化体育园区去年大概已经突破了800万的人次，所以在这边展出其实可以让很多人可以发现就是我们新一代的这个创作能量。其中从高雄北上参展的高师大美术系学生就以流动及水的意象作为创作主题，希望呈现不同于传统的碰撞感及不确定性。我们流动止于表面这个主题，那其实流动跟水的意象就是我们的主要的想要阐述的理念。那为什么呢？主要是因为我们同学们的作品其实都抽离一个传统技法，那在概念跟呈现的手法上面其实是非常的具有碰撞性跟不确定性。那这种矛盾感呢，其实我们这一届的同学们的特色，那我们主要就是想把这个概念呈现出来，以及在我们作品跟主视觉上做呈现。首次与学园季合作，辅大织品服装学系方面表示，从上百件作品中挑选出这6件走秀作品，就是希望凸显学园季探讨科技文明与社会议题的主题。这次走秀我们选的作品都是比较符合学园季他们里面所每一周所推广的，所以会有一些关于科技文明，还有一些自然环境之类的，就是还有一些关于社会议题的，所以我们这次选的都是比较偏向这些大众议题，以及大家对于这些未来的展望，希望像是学园季这样的活动，可以他们的作品可以投射在学园季活动里面的主题。其中这一件会发光的针织毛衣制作过程相当繁复，难度颇高。有一件毛针织的毛衣，然后上面是有做 LED 灯光的，因为像是这种会发光的衣服，在针织里面是比较难去结合的，通常会在比较偏平面的才会看到这样的服饰啊。因为衣服要穿着走动，所以有这样的灯光做上去是同学比较花费心思去想以及去设计的。松山文创园区总监陈玉秀则透露，以无所谓作为活动主题的原因，今年还特别与业者合作，在园区打造松鸭赏躺平区，让参展同学与参观民众都能轻松一下，望向天空，挥洒想象。躺平可能是 Z 世代的语言，但是呢，我们这种主办单位怕用这个用词比较不是适当哦，所以后来就转个话，就变成叫 my way 嘛，无所畏惧哦， who care 这个，但是都是我们正面的方向前进。所以后面他们就在装置上面做了松鸭赏躺平，也找了棉豆腐来合作，做了一个装置，也是希望说同学们在熬夜成仙之后，有机会呢找个时间做一下。今年松山文创学园季从即日起展出到6月11号，6周的时间分别为艺术与时尚周、广告与大众传播周、空间与室内设计周、都市与景观设计周、文化创意设计周和建筑与城市设计周。想要欣赏历世代走在时代尖端的创意与思想，可千万不要错过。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